热转印如何成功印制无色差？两个关键因素超重要，热转印技术给予许多产业更好更稳定的印刷体验，热转印可在多种材质上印刷，因此受到许多业者的喜爱。虽然热转印操作非常简易，要完美转印也有一些小撇步要注意，以下一生将为您介绍转印无色差的两大关键因素。热转印及热升华虽然都是透过高温高压将图像转印到物品上，但两者的原理及使用步骤还是有些微的差异，以下将告诉您热转印与热升华是如何完成图像转印。一、热转印。一、将图片印制在转印纸上。二、确认转印尺寸位置。三、高温高压转印。四、将印制图文转印纸张粘附被印物上，布料居多。二、热升华。一、将图片印制在转印纸上。二、确认转印尺寸位置。三、高温高压转印。四、将印制区图文转印纸张印制在被印物纤维里，布料或是专用升华涂层里，陶瓷、金属。在进行图像转印前，应先根据成印物的材质特性做参数调整，包含温度、时间以及压力都要经过测试调整，才能让转印效果更完美。以下将告诉您物品转印前要注意的四个重点。一、需要热转印的材质是什么？物品在进行转印前，应先确认物品本身的材质及耐热程度是否适用于热转印，因为每种材质的特性不同，需设定的参数也不尽相同，若物品的耐热度不够，会发生融化、模糊的问题。二、调控温度，各种材质有其相对适合的转印温度，若没有根据材质特性做调整，过高的温度会造成图文模糊，过低的温度则会造成颜色过淡。转印前调整温度，避免图片转印不完全，更避免物品不耐高温而造成融化等现象。三、需要印制的受热时间，在可被热转印的材质中，织品布料的所需的受热时间较短，而陶瓷金属类所需时间较长，过长的时间会造成材质过热变形，图片转印不完全，若转印时间太短，会造成图案交附着度不够。四、压力的调整，不同的厚度的成印物适用的压力不尽相同，需要按照成印物的材质及厚薄来调整压力数值，压力未适当调整可能会造成热转印附着度下降、上色不均等问题。上文为您介绍印制前需要注意的四大重点事项，以下将告诉您影响热转印色差的两大因素，避免印制有色差问题。一、底材颜色，在进行印制之前，先确认热转印物品的底材颜色是否为白色，若使用其他颜色底材的物品，印制后容易形成热转印的色差。若希望图片中有背景颜色，也必须在图档设计时将先行设计好，并使用白色底材的成印物来避免热转印色差的发生。二、自定义列印设定，因热转印必须使用转印纸，但列印转印纸的热升华印表机的型号、墨水品牌不同，都可能造成热转印纸色差的问题。使用者可以依照每家印表机自定义列印的设定数值，比对各款热升华印表机的色票色差，来避免热转印色差的问题。避免热转印色差很简单，只要透过简单三个技巧就能避免热转印色差问题。以下将为您详细介绍如何透过三个小技巧避免印制色差。一、调整列印解析度，在进行热转印纸列印时，应先调整列印的解析度，因解析度的设定会影响出墨量，进而影响转印纸的成色及吐色率，出墨量过多或过少都会影响印制成果。二、选择适合的转印纸张，除了解析度要特别注意之外，热转印纸本身的材质与品质也会对印表机的喷墨造成影响，因为各种材质的吐色率及吸墨性都不一样，应选择品质好、材质适合的转印纸，让印制色彩保持稳定，减少热转印色差的问题。三、确认色彩模式，使用热转印印表机列印热转印纸时，如果有发现图片偏色问题，可开启列印进阶选项，依照图片上色偏的状况进行颜色调整，让热转印纸的颜色更符合需求，避免热转印色差的问题。热转印设备推荐一生，多款设备满足您的所有需求，现在就马上填写表单参观各项数位印刷设备。